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今天，美国财长努姆钦率团来中国谈判中美贸易战的问题。据美国的消息称，这次美国的代表团啊，他于今天上午到达北京，明天傍晚离开北京，那么就是谈两天了。按理说，现在双方已经开始谈判了。美国财长努姆钦在临行前，他对记者说：“我对这次谈判持谨慎乐观，我没有任何压力。”不一定非要带着协议回家不可。如果能带着协议回家，那必须是一份好协议。美国财长努姆钦啊，他之所以这么好像很轻松地说他不必非要带着协议回家不可，也就是说啊，美国不一定非要和中国达成协议不可了。这个也就是说，美国在这一次中美贸易战中啊，他肯定能赢了，只是一个大赢和小赢的问题。而中国在这次中美贸易战中，那肯定是赢不了的，它是要输的嘛。中国是一个大输和小输的问题，或者说怎么样才能输得比较好看的问题。说到这次中美贸易战，中国肯定赢不了，很多人肯定是不服气了，他们就说：“为什么说中国是赢不了呢？你凭什么说中国要输呢？”那么也就是说啊。中国赢不了啊，它其实是一个本质性的问题。也就是说，我们要注意到这一次中美贸易战的本质是什么？这次中美贸易战的本质啊，就是美国要求中国对世界开放自己本国的市场，而中国啊，则不愿意对世界开放自己本国的市场。这个呢，就是中美贸易战争端的核心：中国是不是要对世界开放自己的市场？大家都知道，现在世界上有一个叫做世界贸易组织的这么一个经济圈的。如果你要加入世界贸易组织这么一个经济圈呢，你就可以共享这个整个世界的贸易组织这么一个巨大的市场，对自己的国家发展经济是非常有利的。所以大家呢都是希望能够加入世界贸易组织。如果我们把这个世界贸易组织啊比作一口大锅，那么加入世贸组织的国家呢，就是可以在这一口大锅里面共同吃饭。而没有加入世贸组织的国家呢，那只能在自己这个国家里的一个小锅里吃饭了。所以说，一个国家如果你没有加入世贸组织，那你发展经济只有靠你自己一个国家自力更生，那没有外部的力量可以借用。毛泽东时代，中国经济就是这种所谓要自力更生、艰苦奋斗啊，结果搞来搞去啊，奋斗了很多年，还是停留在那个贫穷落后的艰苦阶段。所以，自从中国搞了改革开放之后啊，就一直很想加入世贸组织，就希望到世界这个大锅里来吃饭。但是呢，加入世贸组织也是有前提的，就是你加入世贸这个大锅的同时呢，你也必须把你自己的锅盖打开，就是你也要让别人到你这个锅里来吃饭呢。那么现在中国享受到世贸组织这个巨大国际市场的好处，可是它却捂着自己的市场啊，不对国外开放。这就等于说是啊，中国在世贸组织这个大锅里头可以说是大把吃饭，他却捂着自己的锅盖不打开，不让别人到中国这口锅里来吃饭。这样一来呢，世贸组织的其他成员国意见就很大了，他们就不干了嘛。特别是美国人的意见特别大，因为中国加入世贸组织之后啊，到美国这口锅里吃饭是吃的最多的，可是中国又捂着自己那个锅，不让美国到中国这口锅里来吃饭。也就是说，中国搞的是一个单方面开放，美国对中国开放了本国市场，而中国不对美国开放本国市场，这样美国就当然不干了嘛。那么，为什么会出现这种叫做单方面开放的事情呢？也就是说，为什么会出现中国在美国这口锅里吃饭，却捂着自己的锅，不让美国到中国这个锅里来吃饭呢？这其实啊，是一个历史遗留的问题。在2001年中国加入世贸组织之后啊，当时啊，中国就提出一个条件，说是自己是发展中国家，如果一下子开放本国市场，那么外资啊，就是叫做大举涌入啊，那么中国一下子可能会冲击太大，会受不了。所以当时中国啊，就提出了一个叫做时间的宽限，就是我们逐步的对外国开放本国的市场。那么当时世贸组织啊，也就接受了中国这个要求。就是给了中国15年的时间，让中国来慢慢消化这个对外开放的冲击，就是逐步的开放本国的市场。应该说，世贸组织给中国的这个条件还是很优厚的。那么，中国加入世贸组织之后啊，
美国等西方国家立刻就对中国开放了本国的市场，那就使中国啊就尝到了对外贸易的这个巨大好处。可是呢，中国在享受到对外开放、对外贸易的这个巨大好处，在享受到开放的外国市场的巨大好处的时候啊，他却不想兑现自己当时的诺言了。毕竟啊，中国这种单方面的开放，就是中国到美国这口锅里来大吃大喝，他却不让美国到中国自己的锅里来吃，这样子呢，等于说中国是单方面受益，你一下子就吃了很多东西，你经济发展的速度当然就是会比较快的。如果中国也对美国开放自己本国的市场，那么中国到美国的锅里去吃饭，美国也到中国的锅里，这个锅里头来吃饭了，那么双方都来吃，那么中国就不是单方面受益。那么他一下子就不可能吃到那么多东西嘛，经济发展的速度也就不会那么快了。因此呢，中国就为了占这个便宜，就是用中国式的智慧啊，就忽悠老外，我们要滑头赖账，他试图啊，就是要赖掉自己当年的承诺，就是不再提我们要对外开放本国市场这个承诺了。当然了，中国政府认为他们做啊，是占了一个大便宜了。但是呢，这种办法来占便宜啊，只能说是一个暂时性的，不可能长久。这就像一个人搞欺骗，你一时间骗取了别人的信任，一下子可能会骗到不少钱，但时间肯定是长了不行的嘛。因为别人也不是傻子，一个人你占小便宜，失去了信用之后，没人再跟你做买卖了，那个时候你就知道什么叫做占小便宜吃大亏了。其实如果中国政府真的遵守自己当年的诺言，他在15年里慢慢的搞这个对外开放啊，就把中国市场变成一个对世界开放的一个部分，那么中国的经济形势啊就会比现在好得多。虽然说中国你如果当年遵守对外开放的承诺，那么对外开放本国的市场，那就会有大量的外资啊外企就是进入中国的市场，中国的企业会受到比较大的冲击，那么经济发展速度肯定不会这么快。但是呢，这样发展起来的经济啊，它会很健康，它会有持续发展的后劲儿。因为如果中国彻底的对外开放，那么就会有很多的外资外企进来，那么就在中国市场啊，造成一个非常强的一个叫做竞争的局面。那么在这么强的一个竞争的局面下，就会倒逼中国产生一批有国际竞争力的企业。可是现在中国政府啊，它是用一个行政的方法，就把外资啊挡在国外。就使中国企业可以在一个没有外资竞争的情况下发展，这样呢，当然发展的速度会比较快。但是这种在政府保护下的企业，就像是温室里面的花朵一样，它根本是没有国际竞争力的。一旦中国开放，就是对外国的这个市场啊，就是开放本国的市场之后呢，外资外企是大举进入中国之后呢，中国这些被政府保护下的恐龙企业，马上呢，你就会面临破产的境地嘛。中国政府自己也承认说，中国企业叫做大而不强。那么在西方国家当中啊，肯定不会出现这种所谓大而不强的企业，肯定他们都是大而强的企业。因为西方那个自由竞争的环境是非常的严峻啊，你竞争力不足的企业，你就是那种不强的企业啊，它在变成大企业之前，肯定就已经倒闭了嘛。所以说，西方国家那些能够成为大企业的企业，必然是一个很强的企业，它不会有那种所谓叫大而不强的怪胎企业。中国这种大而不强的所谓叫做怪胎企业，它就是在中国政府保护下弄出来的一个怪胎了。你看上去好像很大，但是呢，竞争力很弱，它必须依靠政府的力量把外资啊挡在国门之外，他们才能生存。因此，一旦中国对外开放了本国的市场，那么中国这么一大批所谓大而不强的企业，它都要倒闭。这个呢，就是中国政府不肯对外国开放本国市场的主要原因了。但是外国人他也不傻嘛，中国你不遵守对外开放的承诺，试图长期啊在美国这个大锅里头吃饭，却不让美国到自己的锅里来吃饭，这个做法必然要超出美国容忍的界限。那么，美国必然要想办法解决这个问题了。那么美国人想出来的对策呢，它就有软办法和硬办法两种办法。软办法呢，就是前总统奥巴马的办法，
他就是美国放弃这个贸易组织了，就是世贸组织，美国不要了，他重新组建一个国际贸易组织 PPP。这个新组建的所谓国际贸易组织 PPP 啊，它是不让中国参加的，就是把中国排斥在国际这个新的组织之外。这样呢，中国你再想到美国这口锅里吃饭呢，你就很困难了嘛。那么硬办法呢，就是现任川普总统的办法了。川普觉得这个奥巴马的这个软办法啊，虽然能够甩掉中国，但是你重建一个新的国际贸易组织 PPP 呀，这个办法也是未免代价太大，不合算嘛。所以川普就想那个硬办法来对付中国，就是直接用贸易战来逼中国对外开放市场。那么现在呢，川普这一次贸易战呢，他到底要实现什么样的一个战略意图呢？可以说，川普的战略意图啊已经很清楚了，这就是川普啊给中国两个选项。第一个选项就是中国彻底对外开放本国的市场，至少你要大幅度的对外开放自己本国的市场。也就是说啊，中国不能继续在别人的锅里吃饭，又捂住自己的锅，不让别人进来吃饭。川普给中国的第二个选项呢，就是中国你可以保持现在的不对外开放市场，但是呢，美国就要对中国关闭它的市场了。也就是说啊，中国如果你继续捂着自己的锅，不让别人来吃饭的话，那么别人就是特别是美国啊，他也要把自己的锅给捂起来，就是不让中国来吃了。这一次美国代表团到中国来谈判，也就是向中国摊牌了，给你们两个选项，要不然你们自己打开你们的锅盖，要不然我们就捂上我们的锅盖，你们看着办吧。那么对于中国来说嘛，哪个选项它都是输了。如果你中国是第一个选项，选择自己打开锅盖对外开放，那么中国有一大批大而不强的企业，它就要倒闭嘛，中国经济就会受到很大的冲击，中国的经济发展速度也就不会那么快了。那么如果中国是第二个选项，就是选择我们就是不对外开放，那么美国就会捂上它的锅盖，关闭对中国的开放。这样一来，中国同样有一大批出口企业，它就要倒闭嘛。中国经济同样会受到很大的冲击，中国的经济发展速度同样也不会那么快。所以，对于中国政府来说，这两个想象都不是好事。但是呢，相比之下呢，第一个选项啊还要好一些，因为如果中国是选第一个选项，选择自己打开锅盖对外开放，那么中国倒掉的是一批大而不强的企业。这些企业本来就是没有什么发展前途的，甚至可以说他们倒掉了是更好。可是如果中国选择第二个选项，就是说选择对美国拒绝开放，那么美国对中国捂上自己的锅盖之后啊，中国就会倒掉一批出口企业，而这些出口企业啊，其实是中国竞争力最强的、最有前途的企业，比如说华为这样的出口企业，它是中国技术水平最高的嘛。那么，如果中国选择是对外开放，那么那些被政府保护的大而不强的企业就会倒闭，而华为这样的企业不但不会倒闭，反而会有一个更大的发展。相反，如果中国拒绝对外开放，那些被政府保护的大而不强的企业啊，它就不会倒闭了，而华为这样真正有前途的企业，它就要倒闭了。因此，从中国这个国家的利益来说啊，它肯定是应该选择对外开放。我们宁可让那些大而不强的企业倒闭，而让华为这样有前途的企业生存下去，这样将来中国还是很有希望的。但是呢，如果从中共这个执政党的利益来说啊，那就不一定了嘛。因为现在中国那些大而不强的企业基本上都是国有企业，更严格的说，就是应该是中共的党有企业的。如果这些大而不强的党有企业它倒闭了，那对于中国来说是好事，但是对于中共来说，那不一定是好事嘛，他们就会有失去政权的一种危机感。因此啊，中共出于自己的利益，特别是现在以习近平为首的这些掌权的派系啊，他们出于自己的利益啊，未必会选择对外开放，甚至啊，可能会选择拒绝对外开放，就是导致啊，美国关闭对中国开放市场。这个可能是一个最糟糕的结果了。但不管你中国是选哪个选项，中国都是输家。即使你中国选择那个强硬，选择拒绝对外开放，导致美国关闭对中国的开放，
同样会导致中国经济受到很大的冲击，甚至这个冲击程度会更大。所以说这次中美贸易战啊，中国不管怎么说它都是输了，只是一个怎么样输的比较好看的问题了。另外呢，上次我们说到刘鹤这个失宠啊，他不会担任这一次的中美谈判的主帅了。这个看法呢，其实也是当时外媒的一个主流的看法。因为习近平没有让刘鹤来负责主管这个对外贸易的商务部嘛，也就意味着刘鹤呢就不会再负责中美这个贸易谈判了。可是没有想到啊，中国政局就再出现了一个叫做光怪陆离的不可思议的局面。昨天中国又宣布说是刘鹤担任这一次对美谈判的主帅，这就让大家吃了一惊嘛。看来啊，现在中国真是可以说是叫做蜀中无大将，廖化做先锋，实在是找不到人了，只好让这个刘鹤来出场了。因为刘鹤啊，他其实是一个学者型的官员，他常年都是担任什么经济顾问这样的角色，他并没有什么外交谈判啊这些经验和技巧，所以让刘鹤主持对外谈判这个事情啊，肯定是不太合适的嘛。你对外谈判需要那个头脑非常机灵的外交家，他才能在这种非常复杂的国际利益的纠纷当中啊，为自己的国家争取到一个最大的利益。比如说周恩来，那就是一个外交谈判的高手了。跟周恩来谈判过的，你像美国总统尼克松、基辛格这样的人啊，都夸奖周恩来谈判的技术是非常高超的。那么这个刘鹤呢，他其实今年三月已经去美国谈判过一次，他并没有显示出什么很高超的外交手腕，也没有美国人夸奖刘鹤是一个谈判的高手。因此啊，这一次啊，让刘鹤这样的学者型的这个官员啊去搞外交谈判啊，想要靠刘鹤为中国争取到一个最大的利益啊，恐怕我们还是不要指望了。当然了，如果这一次刘鹤谈不下来，我们也不要怪他，本来嘛，他就不是那个搞外交的人才嘛。好，今天先说到这里，非常感谢各位朋友观看我们的频道，谢谢大家。